接下来这场啊，就是将与就是我们就 eBPF 的就 main talk 相互呼应。那讲者是张令，目前为台湾 Line 的 SRE engineer。那接下来将带来 eBPF based container networking 的分享，请大家掌声欢迎，谢谢。好，大家好。我今天要介绍的主题是 eBPF based 的 container networking， 然后在Linux 的环境上。啊，我是讲者，就叫 John Lin。那我在现在在 Line 台湾做那个 cybersecurity engineer。对，好。好，那这是我的简报的 download link， 或者是 QR code。如果会这种需要看的话，可以先扫描 QR code， 或者是点击这个连接，然后下载。对。好，那我这边停留大概三秒钟。好，那我们就下一页。好，那今天我要讲的 agenda 大概在这边。那首先我会先从 SDN 跟 CNI 来介绍。那SDN 这边就是意思就是 Software Defined Networking， 那 CNI 的就是 Container Networking Interface。对，那我会再讲到eBPF 的 introduction， 包含 eBPF 的开发跟开发生态，那还有 eBPF 常用的一些 program type。那最后我会有一个 summary 跟一个 feature scope， 就是讨论一下 eBPF 的未来跟它的总结。那一样，我的连接下slide 在这个连接上。好，那我们先讲 SDN 的 CNI 的一些过去。那在一开始我们做 CNI 的时候，大家会先最早接触到的应该是 Linux Kernel Networking。那 Linux Kernel Networking 它有包含三个大的主要的 component， 一个是 NetFilter 在 Kernel 里面的NetFilter Framework， 那还有一个 Routing 就是 Linux Routing， 那还有一个Traffic Control， 可能大家比较少用，它就是Linux 指令的 TC， 啊做的是 QoS Python 的。对，那再来就是往下发展，就会有一个 Kernel Module of Networking。那这个东西常见的就是用 Open vSwitch， 那简称 OVS。如果大家有在使用 SDN 的 Open Flow 的话，就会了解这个 project。对，那接下来就会有一个 Intel 提出了一个 Kernel Bypass 的技术，叫做DBDK。那最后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就是 Early Point of Kernel Networking。那它是主要是以 XDP 为一个加速网络加速的一个技术，那它就是我这边是写的 XDP with eBPF。 对，那这样应该可以看到。好，那主要我们先讲 CNI 的那个 fundamental 的 requirements。 那CNI 的 fundamental requirements 它包含了两个主要大 的基本要求。第一个是 reachability， 那 reachability 它是要求是在 pod 在没有 NAT 的情况下可以与任何的节点就是 node 上其他 pod 直接通讯。那第二个是 connectivity， 那 connectivity 它是节点在节点上的程式包含了system daemon 啊kubelet 啊可以与该节点上的 pod 做通讯。那这个是在 CNI 定下的一个规则，只要满足这两个条件你就可以做cluster 就是 kubernetes 的 networking。那次要资源的目标，次要资源目标这边不是一定要资源，就是 spec 上没有的，那是你可以做的，包含了 IP 地址的管理，也就是我们熟悉的那个 IPM。 那还有来源地址的转换，来源地址的转换就是你 pod 要访问外网的时候你会经过一个 NAT， 那这边主要是 SNAT Source Network Address Translation。 那最后第三个是端口映射，端口映射就是 Port Mapping， 那可能会做的就是类似 DNAT 这些工作，包含 LB 都是端口映射的一部分。那还有一个就是频宽管理 QoS， 那这个都是次要资源的目标，所以 CNI 如果支援这些就会算是比较丰富的 CNI。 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一张剖面图，就是包含了Linux Networking 的 Subsystem 的 Overview。 它上面的Application 它是一个 User Space， 往下它会经过我们，如果大家有写 C 的 Network Program 的话就会知道说有一个 Socket Program， 所以会经过一个 Socket 之后会进到我们的 Networking 的 Subsystem。那 networking subsystem 这边包含了 TC， 包含了 NetFilter 等等这些 components。那往下的话会有一个socket buffer 的就是 allocate， 然后到 the driver， 最后到我们的 NIC 就是 network interface card， 就是网卡硬体的部分。那它这边有个 TXRX 的 ring， 对，那这个大概是我们今天会讲的一个主轴，就是这个截图。好，然后我们先讲到Linux kernel 的 networking。
那第一个要介绍的就是 kernel space 里面的networking subsystem 里面的net filter 跟 TC。那常见的典型 CNI 用例，大家可能常用Kubernetes networking 就会知道 Flyno 啊，Calico 啊。那常见它操作的database 的做法就是透过 kernel networking 的 tool， 包含这边有列的 IP net NS， 就是做容器网络管理。那 IP table 它背后的就是kernel 里面的 net filter framework， 那做的就是 SNAT IP mask， 就是做来源地址转换，做 DNAT， 做 ACL 等等，都在 IP tables 里面做。那我这边有把那个 source 给列出来，如果大家觉得说想去看它的 source 的话 ，Flano 或 Calico 我都有把 reference 到下面这个reference 上。好，那再来就是 IP route 二就是做包含了 Linux bridge 的创建 ，create 那个Linux bridge， 然后还有一个 default gateway 的设定，那还有一个串接network namespace 的管理，也就是说我们这些 part 它里面的 container 它的 network namespace 都是透过这个 IP route 二来做管理的。那再来就是 ARP 代理，有些 CNI 框架它会自己去做 ARP 的 proxy， 那包含创建cross node 的通讯，就是创建 IP 的或是 VXDAN tunnel， 都是用以上这些工具来做到。那这个是在基础的 Linux kernel networking 下会提供的一些功能。那它的好处是开箱即用，也就是说你不用安装什么套件，它 Linux 原生就支援，它简单易用，定位排查问题相对容易，所以你可以用 TCP dump， 你可以用各种 route 的工具，或者是 ifconfig IP 都可以去看到你的 config setting，然后去修改。对，那缺点是比较慢，那受限于 kernel network state 所提供的功能，它进阶的 database 操纵不容易。那何谓进阶 database 操纵，等一下会有再详细介绍。好，那下一页是 kernel module for networking。 那kernel module for networking 的话，它顾名思义就是它开发了一个新的 kernel module， 那挂载到kernel space 里面。那透过我们这边讲的例子是 open vswitch， 就是Open vSwitch 这个 kernel module 来达到这个功能。那它挂的时候，它也是挂进 kernel space， 所以这个kernel module 它是一个 kernel space 的开发。那典型 CNI 用例包含了 OVN Kubernetes， Kube OVN， 还有一个 WaveNet。那这三个我目前知道都是用 Open vSwitch 作为它的 database。对，那它就是一个所谓的 kernel module for networking， 那又称 Open vSwitch 的 database。那其依赖就是 Open vSwitch 的 KO， 然后它必须根据它的特性又分为 OVS kernel 跟 OVS DBDK， 那 DBDK 等下会介绍。对，那它必须要自行编译这个 kernel module 后去挂载到我们的Linux kernel 里面。目前大多数的 Linux kernel 已经有内建，就 4.6 以上会内建这些 Open vSwitch 的 kernel， 你就可以去直接使用，把它load 上就可以直接使用。但你可以去找到一些更新的版本，就是一些稳定的版本或更新的版本，你想要新的功能，你可以去自行编译后，然后你再把原来的 kernel module 给换掉，然后用到最新的功能。那常见它操作database 的做法就是我们用的 OpenFlow 的 protocol， 它里面有一个 OFFPP 的normal 的 action， 那它是维持这个传统交换的 L2L3 的规则做转发。对，那转发的细节我把它 link 在这边。那还有一种就是会使用 OVN 这种类似 control 的方式去控制，透过 open flow protocol 下发那个 flow， 然后去控制 open vswitch 做一些 routing 上的变化或是转发上的变化。那 OVN 作为 SN control， 它提供非常丰富的进阶网络，包含了这边列的就是 distributed 的 virtual router 或是 logic switch 或者是 network ACL DHCP 或 DHC server， 这些功能它在那个 OVN 都有支援。好，那以 Open vSwitch 为例的话，它的好处就是可以透过程式就是 programmable 的方式的控制器，就是我们的 SDN controller 去控制Open vSwitch， 然后去完全的自定义你的packet forwarding 的方式或者是 routing。 对，那它的缺点大概就是如果你需要最新的 module kernel module Open vSwitch， 你可能就要去进行编译，然后编译之后你可能因为你拿到一个 source， 你可能会担心有人在里面去做篡改，然后让你编译之后你的 kernel 会有一些安全性的问题，所以这个大概是kernel module 需要另外编译会衍生出来的一个安全性问题。对，那对于更进阶 database 操作，你可能就需要去修改这个 kernel module， 那你修改之后你就会要需要做一些测试，否则你load到 kernel 里面，如果发生 kernel panic 的话，你的 kernel 就会有问题。对，那
相比于 kernel networking 的方式，就是前一个我们刚刚看的 kernel networking 的方式，它 forwarding 和 routing 弹性许多。对，好，那下一个是 kernel bypass 的技术，就是 kernel bypass networking。那 kernel bypass 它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定位，那它典型的 CNI 用例可以看到包含了 user space 的 CNI 跟就叫做 user space CNI networking plugin。那 user space 的 networking 它的 database 常见就是依赖这个 DBDK。那这个大概是业界目前常用的一个kernel bypassing networking 的技术。对，那 DBDK 它可以直接让主机的封包，也就是我们 host 收到的 node 收到的封包，直接跳过。我刚刚这边有画一个截图，就是 networking subsystem TC network filter， 直接跳过这些networking subsystem， 就是我们不理 Linux kernel 的那些处理风暴的那些 code， 直接从 driver 层，然后用一个 PMD driver 直接往 application 跳。所以这边 application 你就要去使用 DBDK library 去开发你的 application， 收完风暴之后做 kernel 没做完的事情，就是包含了因为你用了 bypass kernel， 所以你 kernel那些 packet 的 processing， 就是 packet 的处理 routing 都没有做，所以你必须要在 application 实现这些事，包含了我刚刚列的这边底下几个事情，就是 packet processing、 packet handling 或者是 ARP 或是 bridging 这些事情，还有包含 IP stack， 我们跳过了 TCP IP routing 跟 filtering 这些功能，我们都要在 application 上一一实现，所以这个大家可想而知，这个开发难度是比较高的，比较进阶的。好，那常见它操作 database 的做法就是搭配 Open vSwitch 的一个 OVS DBDK， 或者是有一个 VPP， 就是VPP 我这边有列，就是Vector Packet Processing 这种工具去做forwarding 或 routing 的设计。那这个设计它原生已经有提供一些 library 可以使用，所以你可以直接去引用这些 library 去做一些 L2、L3 或是更 high level 的 L4 以上的 forwarding 的技术。对，那这里的话 ，OVS DBDK 是主要是让 SDN control OVN 去决定封包转发或是处理的逻辑。那 VPP 的 DBDK 的话，就是包含了 packet processing 跟 switch router 的功能。对，那这个都是在 VPP 或是 OVS 里面都可以去自行开发设计。那下一个，好，那它的好处就是性能非常快，它可以减少我们 OS 的 system code， 然后还有 context switch。那 context switch 就包含了 user to kernel 的 context switch。那 copy data from user from kernel 或者是 kernel 到user 这个花费会更低，就是因为它直接跳过了这个 kernel space。那它的价值就是弹性非常高，弹性非常高，它带来就是一个比较开发门槛比较高的一个缺点。对，那弹性高就是包含了 packet processing、 packet handling 跟 protocol 资源非常丰富，那开发就相对困难，就是缺点。那提供了 data plane 的开发工具，对使用者的要求具备也必须具备比较专业的网络知识跟硬体知识，它部署相对比较困难，它独占的设备的它有一个独占设备的特性，所以就是你必须要用可能需要用一些 Intel 的专用的网卡，你才有办法支援 DBDK 这些功能。对，那部署的难度就会相对比较高。那它有一个刚刚提到的，就是独占装置，就是独占装置就必须要使用Intel 或者是 Intel 相容的网卡，才有办法支援 DBDK， 才有办法去做 kernel bypassing 的 networking。好，那下一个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就是 early point of kernel networking， 就是 XDP。那 XDP， 我们看一下这张图，这张图就是反映了 XDP 进来 net filter 之前它做什么事情。我现在找这个是 net device， 就是 NIC network interface 的网卡 ，ETH 0进来之后会有一个节点，它叫做 XDP。XDP 之后会有一个socket allocation， 所以注意到 XDP 它是发生在于 socket allocation 之前，所以它能做的事情比较有限，但是会比较快。对，那在 socket allocation 之后呢，会有一个 TC， 就是 ingress， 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traffic 的 classify。那进来就是 net filter 这边做的就包含 IP table 常见做的事情。那上面就是 local process user space 的 local process。那最后我这个封包要出去的时候，我还经过一个 TC ingress 的时候，然后再做net device 的 ETH 0再 forward 出去。那大家可以注意到 egress 的时候没有 XDP， 所以我们 XDP 它其实只有在 ingress 这边才有办法做处理，那 egress 是没办法，但是 TC 它可以到 ingress 跟 egress 都可以处理，这个是 XDP 的特性。对，那这边典型的 CNI 用例其实就是蛮知名，今天早上有介绍的 CDN 这个
CNI 工具，那包含了 Calico， 它以前没有支援 eBPF， 它现在开始支援 Calico 的 eBPF Data Plane。对，那透过 eBPF 的技术啊，提早对进去 Networking State 的封包做处理啊，也可以对 Kernel 动态注入影响 Kernel Networking 原来所提供的功能，也就是这个点之后，我们可以透过 eBPF 的技术去影响 XDP 在做的事情。那我们可以写一段程式，然后注入到 XDP 这个阶段做 Packet Processing。对，那常见操作 Data Path 的注入点包含了 XDP， 就是它的全名是 Express 的 Data Path， 那它可以做 DSR， 就是 Direct Server Return。 对，那还有 SNAT、 DNAT 我们都可以在 XDP 做。那再上来就是走过 Socket Allocation 之后有个 TC 嘛，我们可以做的注入包含了 TC 的 Ingress 跟 Egress， 也就是右手边这个 Egress 的 Hook， 我们可以做，也是可以做 DSR， 就是 Direct Server Return SNAT、 DNAT。那再上去，我这边图没有画出来，就是在进入 application 之前，我们的 socket 和跟 C group socket 的 hook 也可以在这边做ACL。我可以在这边决定说这个封包要不要放行到 application 里面。那也可以做 socket map， 就是 socket redirect socket map。那还有就是 socket option hook 跟 socket level 的 LB。那这个东西还蛮有趣，等一下后面会介绍 DNAT。那这张图是NetFilter 里面的结构，就是如果我做 IP tables 的话，会有五个 chain， 所以它进来之后还会再做 NAT routing filter， 然后 routing 跟NAT 这个我就不介绍，因为就是 IP table 的事情，它在 NetFilter 里面做的事情，我只是把它黑盒子变成这样，那我把它画出来，就大概是这样。好，那我就下一页。好，那 XDP 它能做什么事情？它是被用来设计作为一个高性能可程式化，注意是可程式化，所以我们可以注入一段程式进去 XDP 这个 endpoint。那它不是 kernel bypass， 就是它其实已经进了 kernel， 但是它不是 kernel bypass， 所以它是一个提早的点。那它不是用来取代 TCP/IP 的 stack。那某些条件下，它不需要专用硬体。对，那这边 XDP 它提供的 action 包含了 XDP abort， 然后还有 XDP drop。XDP pass 跟 XDP TX 跟 XDP redirect， 那各自的功能大概是怎么样？在左下角这边，那个网卡进来，封包进来之后有一个 XDP 的这个 point， 那这个 point 之后左边它可以决定，你写一段程式，你可以决定这个封包要不要被 drop， 或者是要不要被 abort， 可以在这边把封包提前丢掉。那这个对于做 DDoS 的时候帮助很大，因为我东西不用进去 networking subsystem， 我就可以开始做 drop。好，那往上的时候，我们看到一个 XDP pass。XDP pass 是我看到这个封包，我觉得说它需要放行，放行的时候，它可以直接往networking substation 做，继续走下去。这也就是我说的为什么它不是 kernel bypass， 其实它还是可以有限度的把某些封包往 kernel networking substation 送，所以它的 action 就是 XDP pass。那还有一个是比较特殊的，叫 XDP redirect。XDP redirect 可以在XDP 收到封包的时候往另外一个 network interface 送，所以我可以在这边做类似 LB 的事情或是 DNAT 的事情，我可以修改封包然后转发这个封包，那直接在 XDP 做掉，不会到 IP tables 就是 NetFilter 这边做，所以是很快。那还有一种就是直接把 XDP 收到的封包直接往上丢，那这边我们要用一个叫 address family XDP 的 socket， 然后把封包往 application 丢。那这个 application 它必须要使用这个 XDP 的 socket 技术，把封包收上来之后去做处理。那这个有点像是我们前面看到那个 kernel bypassing 的技术，所以这边其实它有某种程度上，它其实是可以去取代kernel bypass 的。对，那再来是一个比较特别的，就是 XDP TX。那 XDP TX 它是在 XDP 收到封包之后，它决定说我要使用 XDP TX 这些 action 之后，我可以再从同一个网卡送出去。所以这边它也可以做一些特殊的应用，对。好，这大概是 XDP 的一个基本介绍。好，那它好处就是安全性高啊，因为它有一个叫 eBPF Verify， 它可以去做你注入这段 code 的一个确保。那开发难度比较低，相对于就是 kernel module， 你要去开发一个 module， 或者是 kernel bypass， 你必须要把所有的 IP stack 搬上 application 再重新始做一次，这个开发难度都相对较低。那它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保有一个适当的弹性，可以透过载入 BPF 去变更原生 kernel 原生的行为。对，那它的坏处大概就是因为 BPF 它有在 kernel 里面提供一些 BPF helper 函数，那只能用这些 helper 函数去呼叫，你不能直接引用 kernel 函数。对，这个大概是它的限制。好，那
我们做一个 recap。我们刚刚前面介绍了 Linux Kernel Networking， 然后慢慢的有人设计的 Open vSwitch 是 Kernel Module of Networking 的一个 Kernel Module， 你可以去做 Dedicated 的操纵。那再来就是有一个 Kernel Bypass 技术叫 DBDK， Intel 提出的，那它可以直接跳过Networking 的 Subsystem， 直接往 Application 送。然后最后一个是我们刚刚讲的 XCP， 它是一个提早的点，在 Kernel Networking 之前可以做一些处理。那这边我觉得有一句话，我有在翻 XCP 的资料的时候，我觉得非常好的，就是如果传统的 Kernel Network Stack 是一个高速公路的话，那Kernel Bypass 就是一个高速铁路打造的基础设施啊，它就是一个高速铁路打造基础设施，所以你要重新打造这个高速铁路的基础设施相对比较难。但 XCP 它就是一个在原有高速公路上，就是 Kernel Networking Stack 上添加一个 carport 的车道的实现，也就是台湾可能叫高承载管制，就是只有在比如说三人以上，我们才可以去走这个高速公路，所以它是一个比较弹性，而且不用重复打造基础设施的一个设计。对，好，那我们开始介绍 eBPF。eBPF 它包含的四大范畴，第一个是安全功能，它可以去监看这个 system code。那还有就是网络功能，就是我们今天想要介绍的主题。那最多还有常见的就是追踪 tracing 啊，或者是性能分析 profiling， 就是有一份工程师的职位就是叫 performance 的工程师，那他们就是专门分析，在Netflix 上会常看见。对，那再来还有做可观测性跟监控，那跟第三个追踪性能分析是比较类似的。对，那其实我们在 Linux kernel 上去实现监控、可观测性或者是网络安全性功能是一个最理想的地方，但是在这些情况下其实并不是非常容易的事情，因为你必须要去修改 Linux kernel。你修改 Linux kernel， 如果你不feedback 到 upstream 的话，你就是用一个特规版的 kernel。当 kernel 在更新的时候，你就必须再把你的 code 搬到下一个版本上去，所以这个工作就会比较浩大。所以这个修改 Linux kernel 的事情并不是非常容易。对，那 eBPF 它就提供了一个技术，那这个技术是可以让你在不修改 kernel 的情况下，透过动态注入的方式，将你的 eBPF program 注入到原生 kernel 里面，然后改变原生 kernel 的一些包含前面提到的安全功能、网络功能、追踪或者是分析或者可观测性跟监控，这些我都可以影响原生的kernel。对，那eBPF 从发展到至今，它已经有蛮多年，从1992。第一篇 paper 它是叫做 Berkeley 的 Packet Filter， 那左下角这边有一个Packet Filter 原文的 paper， 我去翻了一下，就是这一张图而已。那当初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要捞风暴看这些事情，所以当初我们没有 TCP dump， 那它这个东西就是一个 TCP dump 的一个可以说是一个祖先。那它做两件事情，它是一个特殊的 virtual machine， 它做两件事情，它可以快速的从network stream 里面过滤出风暴。第一件事情就是 network tap。也就是说，它快速的去 copy 这个，从网络设备上快速的去 copy 这个 network packet， 不影响原来的packet， 而做一个副本的动作。那再来就是它会有一个packet filter， 然后过滤这个 packet filter 就是过滤器，它会过滤说这封包是否需要送到 user space 上。所以我们现在往回看的话，就会是一个类似 TCP dump 的一个原型。对，那这篇 paper 其实很值得大家看。那他早期提出的这个技术，到现在发展至今是已经叫 eBPF， 他以前的名字就是以前这些实现现在人就把它叫 classical 的 BPF， 就是一个经典的 BPF。 对，那设计大概是这样。那往下就是我们发展时间拉到现代eBPF， 它是原始是 BPF， 那就被称为叫做 classical 的 BPF。 那随着 eBPF 的发展，其实这些CBPF 的 code 已经被搬离或者是拿掉。那2014年9月的时候，这个时间点就是一个非常特殊的点，它 eBPF 第一个补丁的集合，合并到了 kernel 3.18 里面。那它也将 eBPF 的解释器，就是 interpreter， 从 networking subsystem 出来，因为它当初其实是做 network packing 的 filter， 所以它的那些 code 全部都放在 networking subsystem， 它现在已经独立抽出来有一个 subsystem。 那它其实就两个实现，一个是 BPF 的 map， 那它是用在 kernel 跟 user space 的共享的一个storage。 那这个 storage 它是一个有29种 type 的 map， 它放在 kernel 里面。那 user space 你可以透过这边右边有一张图，就是透过BPF system code 直接访问这个 BPF 的 map。
那左手边就是它注入的 program， 它会透我们写一段 BPF program， 透过 LLVM 跟 CLAN 去编译变成一段 bytecode。我这边是写 pro.bpf， 然后透过 BPF 的system code， 我们会设计一个 loader， 那这个 loader 会直接把我这段 bytecode 注入到 eBPF 的machine 里面，就是 virtual machine 里面。那它会做一段事情，就是包含了verify， 然后跟转换成kernel 看得懂的一些就是原始码，就是会叫什么大陆叫什么汇编语，对，它就会直接注入到里面，就变成一个原生的code， 然后注入到 kernel 里面，然后就可以直接运行。对，那这大概是一个 eBPF 的原生的架构。那在当如果有某些事件发生的时候，因为它是 event driven， 你在 kernel 里面packet 到了某个位置的时候，它可以触发那个 hook， 然后就是 kernel function 就会运行你那一段你曾经注入的那一段 code， 所以就会改变原来 kernel 的行为。对，那再来就是 eBPF load 跟 verify。 那它 load 的 verify 其实就三个步骤，第一个是我刚刚介绍的 compile。 那 compile 相比于 cBPF， 它其实是一个最有用的演变之一，它可以直接透过 CLAN LLVM 去编译之后把 C source code 变成是 eBPF bytecode。 那它 load 的话就是我可以去写一段 code， 那这个通常也会是写 C code， 然后去透过这个 loader 你去设计这个 loader， 把你的 BPF code 透过 system code 的方式注入到这个 kernel 里面。那 kernel 那边它已经写好了 verify， 它就会识别到你这个 code 注入进来，还会 verify 说你这个有没有对 kernel 造成安全性问题，如果有的话它就直接拒绝掉，所以这个某种程度上它已经保证 kernel 的安全。那就接下来就是注入完成功之后，注入完之后就等待它的发生时期，所以 kernel 如果在发生对应某些事件的时候，它就会执行这一段BPF 的 code。 那如果有需要 application 在user space 上跟 BPF 程式沟通的时候，我们就透过这个 BPF map 去沟通。对，大概是这样。好，那 eBPF 的开发其实典型的开发流程就是刚刚有提到，就是我们去使用 C language 开发 BPF 程式，那使用 LLVM 去编译变成就 ELF 的bytecode。 那 user space 它透过 EF loader 会去EF loader 其实内建在 kernel space 内建在 Linux 里面，它其实有一些工具可以用，包含 IP route 或者 TC， 它会去解析这个 ELF 的程式之后，通过 BPF 的那个 system code 直接将这些解析后的 program 直接注入到 kernel。 那你也可以去设计你自己的 loader， 那 verify 去验证 BPF 程式之后，他觉得没有问题，你可以执行，那他就会把验证完之后，他会返回一个 file descriptor。 对，那利用这个 file descriptor 就 attach 到 kernel 的 networking 的 subsystem。 那这个大概是一个典型注入开发的流程。那开发工具的选择其实很多，那原生我们常见的就是这个 libbpf， 其实它就是一段 kernel 的source， 然后从 kernel 里面发展出来的。那你如果需要设计 bpf 程式，你可以去引用这个 libbpf， 那它是 C 程式，就写起来会比较不易。那还有一个比较知名做profiling 或者是做 tracing 比较用的比较多的叫做bcc 的话，还是由 python 支援 python 的 loader， 但是你还是要写一段 ebpf 的 code 注入进去。对，那这个它比较 focus 在 tracing 啊 profiling 啊，但是它有一个比较 heavy 的，就是比较重的一个 runtime。 那它有 Go 的 binding， 就是BCC 这边它其实是有一个 Go 的 binding 叫 Go BPF， 那它是也是一样是BCC framework， 但是它是用的是 Go 的那个 CGO。 对，那这两个是比较重的 framework。 那我其实个人比较看好的是第三个，就是 Go Cilian 的 EPF。 那它是由纯 pure Go EPF library， 那它 maintain来自网络的两个知名公司，一个是 Cloudflare， 一个是 Cilium， 就是 Isovalent 这间公司去设计了一个Pure Go， 就是没有用到 CGO， 直接是用 Pure Go 去设计的一个 Cilium eBPF。 那最后一个是 Dropbox 也有做 eBPF， 但是它提供比较少的 eBPF 的 feature， 那它是比较简单易用。对，那这个大概是几个开发工具的选择。好，下一个是 BPF program， 大家可以看一下就好，因为时间比较不够，我这边就先跳过。这个就是一个简单的 BPF 程序。好，那 BPF program type 我这边会大概介绍，包含了它自己的本身介绍，然后 socket filter program 就是做 TCP 的，那还有 TCP dump， 那还有就是 XDB program， 然后还有 TC 的 program， C group socket 的 program， 跟 socket option program， 跟 socket map 的 program， 大概这几个 type 会介绍。那其实它还有零零总总包含大概31个 type， 那今天只介绍这些。那
eBPF program 的 type introduction， 它在5:10的时候大概已经有31种，那现在还持续在增加。那对于 program type， 其实就大概分了2大类，一个是你要做 tracing 或是 networking。那今天我们都介绍 networking 相关的。那第一个就是最早出现在BPF 的里面的 program， 那它的 program type 是上面列的这个BPF program type socket filter。那最早出现在 kernel 里面，它做的事情其实就跟 TCP dump 一样，它的特色就是不允许修改封包内容，但是也不能修改封包地址，反正就是封包都不能修改，仅做可观测性，就是 observability 的用途。那它可以做的事情就包含了流量过滤，或是你可以做一些 packet count， 在 kernel 里面做 packet count。然后对原始流量就是只读，就是副本的方式。那可观测性就是做流量统计，你可以去算你各个 protocol 的 packet。那下一个我会介绍的是偏 networking subsystem 的下半部分。下半部分包含了 XDP BPF 的 hook， 还有 TC BPF 的 hook。那它的对应的关系图在这边，下面是网卡，往上走会有 driver 之后会有这些都是XDP 的范畴，然后再往上就会有一个 GXDP， 等一下会介绍，然后再来是 TC 的话也是一个网络下半部分的一个介绍，那往上的时候我们等一下再介绍。好，那 XDP 的 BPF introduction 包含了第一个就是XDP program 它的 type 是这样，然后它包含了几个模式，三个模式，第一个是 native 的 XDP， 就是我们大家原生预设会看到的模式，它的点就是位在我们红色这个图的BPF program 这边，它是 native， 它发生的行为在driver 上面。对，那再来就是 offload XDP， 有些网卡比较高级的他们是叫做智能网卡，就会有一个在 offload 到NIC 上，就是 offload 到 network interface card 上，那它上面其实有一些运算单元可以去做这些事情，那这个会比较进阶网卡才有。那再来是一个 generic XDP， 那 4.12 的 kernel 上就会支援，那它可以用在 virtual interface， 就是我们的 VETH pair 这种东西，那它有一些通用模式，那这个通用模式就可以即使你的驱动你的 driver 不支援，我还是一样可以在 socket buffer 之后做这件事情，做 BPF program 这件事情，那相对比较慢，所以用来做开发设计就是开发测试用的时候可以去使用这个 generic 的 XDP。 对，那使用场景包含了流量清洗，然后 DDoS 防御缓解 LS 的DDoS 防御跟缓解，然后还有 LS 的负载均衡。那 reference 在这边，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有兴趣可以看第一篇就好。Cloudflare 它怎么 drop， 在每秒怎么 drop 到1000万个 packet。 对，好，那它的程式大概会像是这样，刚刚其实有闪过一次，这个是一个经典的 XDP 的 pass， 就是将 action 设定为 pass， 然后这个 packet 然后到了这个 endpoint 之后就往那个networking subsystem 送，就往 net filter 送，然后其实这边可以 drop 的话，你就是一个什么都挡的防火墙。那 load 的方式compile 的方式就是向上面这样，然后你可以用这种 IP router 的工具把这段 eBPF code 编译完之后注入进去，然后注入进去之后你可以再 detach 掉拔掉这个 eBPF code， 所以看起来是很方便，你不用修改 kernel code， 你就可以直接影响 kernel 行为。对，这个大概是 XDP 做的事情。那下一个是 TCBPF 的 introduction， 那它包含了几个主要的特色，就是一个是 Qdisk 整流器，然后一个是filter， 对，然后还有一个是 class， 对，那这个是原生 TC 就拥有的功能。那其实 BPF 的特色就是在这个原生之上加了一些功能，包含了这边有提到的它在 4.5 的时候新增了一个 class。CLS-ACT， 它可以直接以 Direct Action 的模式去执行这个eBPF 的程式。对，那还有就是它可以直接在 Ingress Egress 上做，所以弹性会比 XDP 还要高。那这个大概是介绍。那程式码大概简单看一下，就是大概是像这样。所以它能做的事情，那个Processing Packet 我没有写出来，因为你可以去抽一个 function 出去，在这边设计你的 Packet 进来之后你要做什么 Handling， 是可以在这个 function 里面做。那attach 跟 detach 的方式就是要用 TC 这个程式，你去把这一段 EPP 的 code 去注入跟拿掉。好，那下一个是就是他们的差别刚刚其实有稍微比较一下。那 XDP BPF 它的 hook 是最早发现，它创建socket 的 allocation 之前就可以做 XDP 这件事情，所以它比较快。那
但是 TC 跟 TC 就是 egress 跟 ingress 它其实有更好的封包修改能力，因为在我们 input context 在 XDP 的时候它是只有 XDP 包，那这是我到 TC 的时候我其实有这个 socket allocate 这个 struct， 所以这个 struct 我拿到的 meta 更多，我可以做一些更高级的判断，所以在 TC 这边弹性比较高。那XDP 触发点可以只在 ingress， 但是 TC 可以在 ingress 跟 egress。对，那 XDP 它其实是依赖驱动资源，那 TC 它不依赖驱动，对，所有 kernel 都资源，这大概是它的差别。那它在 container networking 上的帮助是什么？常见就是 XDP eBPF 它在class networking 就是会有资源到南北向流量，那 class network 上，那用到的东西包含 KBase 里面的这个 NoPo 啊、external IP 啊、low balance 啊。这个都是它常见的资源。那 Selenium 1.6 的时候，做了一个 Kubernetes 的取代，那这个是一个比较大胆的动作。那它用了 TC 去实现包含了我们之前在 IP table 做的事情 ，SNAT、DNAT， 然后还有 IP table 做的事情，都是在这个取代上直接在 TC 上实现。那 1.7 的时候，它提供了一个新的 feature 叫做DSR。那 DSR 它就用 TC 去实现这个。DSR，TC 就是刚刚那张在XCP 之后，那它的两个特色就是直接回复外部的 client， 不需要去额外跳转。所以大家如果有那个 source IP 被换掉的情况，如果你在 CDN1.7 之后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你就可以使用 CNI。那还有就是保留client 的 source IP， 那这个我觉得很重要，就是如果你 client 打进来，你可以保留你 client 的 source IP， 你某种程度上就可以做一些 ACL 或者是 write limit。对，那1.8的时候 Kubernetes 的取代在 XDP 层实现，也就是我们刚看的那个 TC， 它在往前推到靠近 driver 的地方，所以会更快。所以它在XDP 去实现的包含 DSR、SNT 功能，那以 XDP 当然实现网络性能是最高。对，那下一个我们要介绍就是 networking subsystem 往上半部分，那它包含了 cgroup socket hook 跟socket option 的 hooks， 那 socket map 这边都是在上面接近 application 这边。好，那我们这边可以加速一下。那 cgroup 的 program 这边包含了这个 cgroup socket buff， 那它特色是只要是任何封包从 kernel 传递进去这些 process 的时候，在相同的 cgroup， 注意是相同的 cgroup， 都会经过这个 filter， 跟我们刚刚第一个介绍那个 socket filter 不一样，因为它只有 socket filter 它只有在某一个 process， 而 cgroup socket 它可以在这个 cgroup 底下的所有 process 它都可以经过这个 cgroup filter。 那这个 socket filter 它就是可以做到在 cgroup 级别上的 ACL， 你可以去对 ingress 或 egress 做 drop 或者是做放行。对，那使用场景就是你可以被加载到 IPTCP UDP 的那个 stack 上，然后在 ingress 跟 egress 处理逻辑上去做一个判断，那就可以作为网络安全策略。那大家可能熟悉的 Kubernetes 的 network policy， 其实在 Selenium 有自己 Selenium 的networking policy 的实现，其实它就是用这个cgroup socket 的 type 来做的。那下一个是 cgroup type 的 socket 的范例程式，那这边大概就看一下就好了，它只是一个做放行的一个工作。对，然后再来是 socket option 的 introduction。 那 socket option 的 introduction 它包含了非常多 hook 的点，那它使用的场景就包含了动态跟跟踪监听 socket 事件，那动态修改了包含了 socket connection option，还有 TCP connection 的建立啊、retransmit 啊、timeout， 我都可以直接注入一段程式去改变这个行为。那我包含其实我在做 socket bind 的时候，我可以动态的去把 IP 改掉，所以这个感觉就很像在做 DNAT。所以它带来一个好处是什么？这个东西很有趣，就是叫 socket level 的 LB。所以你 LB 你不需要经过 net filter， 你不需要经过 IP table， 你可以在 socket level 的时候就重新做 redirect。所以这个东西非常特别，我们等一下会再有更细的介绍。那这个 socket map 的 introduction， 就是我们刚刚提到，我们必须搭配上一个socket option 去实现。那它的实现的解剖图上，传统是这样做，会经过TCP/IP 的这个 network filter 的那个 SNAT DNAT 台这边做 LB， 但是在右边的话，直接在 socket 这边就可以直接做重道。对，那大概是这样，但它主要就是在那个 socket map 存一个对端的socket 的地址，那它可以直接在这个map 上直接透过 application 的user space application 方式去做一些 LB 的设计。对，大概是这个重定向。那下一个的话是常见就是 cgroup socket 跟 cgroup option 里面会有一些东西向流量的
改变。那这个在 Kubernetes 上是一个 class IP， 那它大量的用了 eBPF 的 database 作为一个就是操纵。那这个是在 C 点上的 CNI 上。那 1.6 的时候 Kubernetes 就取代了 Socket Option， 用了 Kubernetes 取代，包含的是Socket Option 啊，还有 DNAT， 还有 Kubernetes 的 IP Table 的 class 的设计，那实现的包含透明代理，就是 Transparent Proxy， 还有高性能的 Socket， 我刚刚讲 Socket Level 的 LB。 那 C 点的 BPF Database 的核心设计理念就是对于东西向流量集群上的东西向流量尽量靠近 Socket 层，那对于南北向流量就尽量靠近网卡驱动来处理。好，那这边总结一下，总结就是eBPF 接下来在 Kubernetes Networking 上它扮演了一个game changer 的角色，就是非常重要。那 Cilium 目前是我看过最出色 eBPF CNI 专案之一。对，那目前我最期待的第二个功能就是在 Egress Gateway 上，它在 1.12 就是最近release 的一个 stable 的版本 egress gateway， 可以直接在集群上做一个 egress gateway。 那它最后它也整合了，也是在 1.2 release 的ingress control 在这个 CNI 上。 你注意，你就是只要用 CNI 这个插件上去，你就会有一个 ingress control， 你不需要再装任何 engine ingress control、 traffic ingress control， 它已经整合在 CNI 里面。那它是用 invoice 作为 edge proxy， 能感知到 L7 的protocol 还有 L4LB 的可观测性。对，那还有一个新的功能就叫做 Cilium Service Match。 那它有一些讨论，那这些讨论可能是正面或反面的讨论，大家可以到下面这个连接上去看，这个是一个 Twitter 的那个讨论串。其实很多人在争议到底要不要用 Sidecar 去作为Sidecarless 的 model。 对，那它是一个 eBPF 的加速，那它是在 Plano 上做 proxy。 好，那我今天的报告大概到这边。那我现在是就是在 LINE 里面还有缺一些人手，如果大家对于招募就是想要有投这个履历的话，可以到这个 QR code 上，或者是直接到这个连接上去投履历。那我们缺 SRE， 对，好，感谢大家。那有问题可以 follow 我 Twitter 或者是 DM 我，没有问题。好，谢谢大家。好，谢谢江丽。